兄弟们，你们怀疑过自己的蛋搭子有可能是个人机吗？就比如，我说好饿，一天没吃饭，我没吃饭，你不饿吗？我说饿呀，他说别饿，好累，别累，想骂谁呀妈？给他发个猫，那回猫他喵的，老子又不瞎，我问他这不可爱吗？他说确实，哈哈哈。喂，我说臭鱼儿，给我转人工，别以为我心里没点数。你懂什么？这是我深思熟虑后的，不靠情商，回复。兄弟们，不出意外的话，玉儿却转为人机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我可不想让我的蛋搭子变成人机呀。那现在只有一个办法，就是唤醒他的记忆，比如做一些他喜欢的事情。喜欢的事情？玉儿最喜欢的不就是臭皮肤吗？阿哲，这我的蛋皮不保了呀。没办法，辉哥，谁让玉儿姐姐是你的蛋搭子呢？那你就快去抽今天新上线的砸金蛋皮肤。我瞅瞅，看着还挺可爱的，而且集齐烟团子和新皮肤就能领取15个彩虹币，这不稳赚不赔呀。我已经有了烟团子，直接抽草头娃娃就行。那玉儿，你等着我把新皮肤给你穿上。 OK 兄弟们，一共还剩159个彩虹币，为了玉儿，为了真爱，直接梭哈。第一抽遇事不决砸中间，看看刚毅给咱什么垃圾东西。果然盲盒染色剂，皮肤都没有，我染色剂有啥用呀。那第二砸，第一排第二个，给我个好的吧。哎呦，先动作闲花出场，不错不错，这个动作非常适合给蛋搭子表白，看来咱们运气不错。那第三砸，第三排第二个，给我出。你好。哎呦啊，刚毅这坑蛋套路又来了。还没事啊兄弟们，为了玉儿，我愿意把所有彩虹币花光。第四砸，第二排第一个，请给我出皮肤。那不是八个彩虹币换了40个纤维，这怎么算怎么亏。狮子战即将成型，第五砸，第二排第三个，给我出。还不是怎么又是盲盒染色剂。我说刚毅，少来点垃圾，你也不会亏本吧。现在上下左右四个角各剩一个，我选择第一排第一个，不准让我大保底。哎，这抽中啥了？给了15个彩虹币。哦，那咱们这是砸中皮肤了。 Nice， 这次真没有大保底，看来真爱无敌呀兄弟们。 Nice。 嗨玉儿，这个皮肤可爱吗？可爱。那你想不想要啊？想要。那你恢复正常我就给你。尊度假度。好家伙，这不妥妥的还是人机回复吗？哎呀辉哥，你直接给玉儿姐姐穿上，说不定她就好了。是吗？那给你。玉儿，你想起来什么了没有？必须的，谢谢辉哥的新皮肤，你对我这么好，我一定会记住你的。那辉哥，我就穿着新皮肤去玩了。小白桃，这什么情况？哎呦喂，这一看就是玉儿姐姐的套路，她肯定是故意装人机，让你给她抽皮肤呢。所以我的是被忽悠了。包的。笑死，想我聪明一世，到头来还不如人机。